这个不是《倩女幽魂》里的偃师吗？对，过来。这里是我的办公室，这里自习可以吗？可以啊。 那我开始了，我有点事要处理。好安静啊，但是好像太安静了，也看不进去书。 这里居然只有我跟大神。喂，过来看看东西。啊，这是什么？我们做的手游的基本人设。你自己的手游？ 喜欢这个游戏，只看人设。不是啊，人设可以看出很多东西的。现在市面上的网游，为了讨好男性玩家，一般女性角色的衣服都衣不遮体的，有些简直是不堪入目。当初我选择红衣女刀客，一方面是她的技能我喜欢。 另一方面，就是因为他的衣服多，可是你这个游戏就不会啊。我看里面女性角色的衣服都很正常，这说明做游戏的人对自己的游戏很有信心，也很尊重自己的游戏，不会搞那些哗众取宠的媚俗手段。多谢夸奖，不胜荣幸。大师心情似乎很好啊。 难道我不小心拍到大神马屁了？那什么时候内测啊？最早年底封测。我要内测号。这个。不可以吗？这个需要到时候看看我们的好感度是多少。大神真是太……居然还要看好感度，不行，不能老是被他堵得话都说不出来。那好感度要怎么刷啊？ 我提前做个计算模型出来。哎，对了，封腾说要买我们视频版权的事情，你说有点复杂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公司很有可能会跟封腾合作发行这款手游，同时还在争取合作开发《新倩女幽魂》。《新倩女幽魂》？嗯。 消息还没对外公布，那既然你们认识的话，不如视频的事情就由你来处理。其实这样最好了，虽然视频是由我的名字发布的，可实际上是你做的，那我们就不卖给他们了。万一不合作，我们就留下创意自己用。不用太在意，你直接签了就好。好吧，那我一个人签，拿到版权费，我们五个人分。 不用留给愚公他们，这样不好吧？他们也有参加呢。你拿着吧，就当他们给你的见面礼。本来还要问。
他的那部分怎么办呢？现在还是算了吧。万一他说当屁梨怎么办？刚刚还觉得奇怪来着，他一直站在那儿干嘛？原来是我霸占了他的位置。 倩女，现在满套杯。那个是你的。还有别的吧？倩女有20个人物，那一套就应该有20个吧。封腾送了一套给我们，我只拿了这2个，其他在于公他们那儿。所以这个杯子是为我准备的吗？他早料到有一天我会到他的办公室。 肖奈，3月份，在机智网吧。那天我正好有事过去，走的时候看到你在跟人 PK。 原来这么早，大神就认识我了。你的操作很漂亮，手速很快。高三暑假的时候，我玩过一段时间 QC， 练出来的。其实我的 APM 不高，都不到150。APM 只不过是个参考数据。比起 APM， 有效操作率或许更关键吧。 大神，那你的 APM 是多少啊？没测试过。我玩的时候没有 APM 的概念。没有 APM 的概念，那得多少年前的事情啊？大神打游戏的样子，肯定超级帅吧？什么时候我们单挑一次吧？好，还要请夫人，手下留情。 我怎么觉得他停顿的地方是想说夫人手下留情呢？我今天一定是走火入魔了。那我该说了。既然他那么早就认识我了，为什么在游戏里却不说呢？而且我们在考古课上也碰见了。不对。我也选过他的课，你不用勉强为他说话。 是啊，有一次我就坐在你旁边。知道。原来知道是这个意思啊。微微，你再看下去，我会吃不消。